情。曾经我在学校里面很多女孩也追过我。必须的是吗？嗯，我多大？你看我像多大？羡慕一下，给我减了10岁。嗯，那更多的我觉得是从我的名字开始。庚这个词是我姥爷外公帮我写这个名，意义很深，像天空上的金星，就是白天起来第一颗亮的，也第一颗灭的星叫启明星，那晚上第一颗亮的叫长庚星，都是一颗星星，所以叫韩庚，也是爱神的意思，我觉得比较不爱啊，有这么多挺好的。所以我以前在小学的时候是对舞蹈还感兴趣，因为觉得在舞台上还是